你把眼睛闭上。嗯，哥，怎么了？弟弟，你伸手摸一下，这什么玩意儿？哥，这是葡萄吧？对，这是牛葡萄。哇，牛腰子，这个又像葡萄又像鹅卵石的是牛腰子。很多人是不是不认识这个？做好了特别好吃呢。今天跟弟弟做这个吃。弟弟。 必须把里边的肥肉和这个腰骚必须切掉。嗯，这个腰骚一定要去干净。嗯，不然吃的时候有腥味嗯，哥，我帮你弄，不用弟弟，这个快啊！你喝茶吧。嗯，弟弟，你去盆里倒点水，拿过来。好嘞，来先泡水。 好好洗洗，弟弟再换个水。嗯，就得好好洗，好好泡一会儿。腰子泡好水以后，切腰花。切这个腰子的时候，切三分之二的厚度。哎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切,切完了，装盘。 水开了，放点咸盐，然后把牛腰子放进去，放进去煮一会儿，再放点四十二度。哎，好嘞，这个得煮一会儿呢。切点胡萝卜丝再切点小辣米，切点葱丝。牛腰子捞出来变成这么小了，里边放点小辣米。 再放点红油，倒点热油，弟弟放这块嗯。嗯，吃上了，那哥。嗯，好嘞，弟弟，快拿上桌。嗯，我们这个牛腰子撒上这个香菜，味道肯定没之了。牛腰子再这样搅拌搅拌，好了，弟弟可以吃了。 感觉上来了个弟弟，这个味道确实没得了，嗯，弟弟，快吃，嗯，嗯，哥，你做的太成功了，一点腥味上都没有。 哥，这牛腰子太好吃了，爸做都,都不知道，那不挺好吗？年轻人多吃点，嗯，我做的这个牛腰子，我弟弟特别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